欢迎大家来收看我的养牛创业生活。一转眼，翠花已经生产了有10天了。看一下，这是它的6只小宝宝。这6只是3公3母，我之前的视频也说过。眼看着小狗是一天一个变化，吃奶也特别有力气。不过现在又面临了新的问题，现在翠花的奶不太够吃了，再加上天气热的原因，翠花的食欲也不如之前好。食欲不好是因为这几天持续的高温，每天的温度都在36、7度。本来是想给翠花开空调的，但是为了这6只小狗仔还是不能开。往年开空调，只要小狗仔在空调屋里不是流鼻涕就是拉稀，就跟人差不多。刚生宝宝那几天肯定也不能开空调。哎，这可苦了翠花了。你看现在每天只能给它开点风扇，现在就要给它人工喂奶了，因为狗一天天比一天大，2级分化特别严重。它这6只小狗仔，大的超级大，小的超级小，有的大的一个都比这小的2个还大。没办法，它特别是体格小的，就要给它人工喂一些。如果不给它人工吃奶的话，它肯定活不了的。看一下，现在眼睛都已经睁开了，因为这个大的吃奶的时候特别有力气，一把就把这个小的从奶嘴里把它挤一边去了，所以说小的就吃不上奶。如果不人工干预的话，很难能活。所以说每天一早一晚给它喂个10几毫升，一天也就是30毫升左右奶吧，分2、3次给它喂。喂奶就是特别麻烦，就是苦了铲屎官了。每天这几只体格小的就要给它们特别关照一下。看一下吃的特别像。为什么拿注射器给它喂奶呢？因为注射器上有毫升的标志，可以看一下每次给它喂奶的量，防止吃多了。所以说小奶狗还是比较脆弱的。看一下这只大的，眼睛都已经睁了老大了。还有这一只是最大的，看一下，每天就跟吃不饱似的。哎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了。